歡迎來到新聞和活動頻道，請訂閱和分享已更新有關當今最著名明星的最新信息。王一博被吹到難結婚，不是誇得太狠，而是把人硬釘在高處不許下來。內娛最離譜的一種吹法，就是把一個人吹到天上以後，再假裝替他發愁婚姻問題，仿佛帥、紅、能賺錢、身材好、事業穩，這些優點不是加分項，而是結婚路上的罪證。王一博這事，表面上看是網友在感慨條件太好，反而難找對象，聽着像誇，其實骨子裡還是那套老毛病，拿明星當情緒投射板，順手把自己想象裡的完美對象包裝成一種全民圍觀的社會學難題。說白了，大家不是在討論他結不結婚，大家是在討論一種極其熟悉的內娛神話。頂流為什麼總像活在婚戀市場的真空地帶，誰都能拿來意淫，真要落地，誰都接不住。這類話術最聰明的地方，就在於他永遠不直接誇過頭，卻能把人捧得更高。直接說他太帥了，他太強了，容易顯得脂粉味重，路人一聽就煩。可換成他太優秀，所以難結婚，立刻就有了點理性分析的味道，仿佛不是彩虹屁，而是在替他做現實評估。實際上呢，本質還是吹，只不過吹得更像一本正經的給神像擦灰，嘴上說的是擔憂，心裡塞的全是崇拜。王一博被反覆拿出來說事，也說明這人身上最值錢的不是某一部戲、某一首歌、某一個舞台，而是他本身已經成了一種可持續消費的公眾想象。你看，他不怎麼高頻營業，臉卻一直被提；他不怎麼主動下場，話題卻一直在。他不愛多說，反倒顯得更神秘，更像被精心保管的精品。娛樂圈最怕的是冷場，最值錢的恰恰是那種人不在場，流量還在續命的角色。這種人就是平台、品牌、營銷號眼裡的長線資產。有些人不懂，為什麼一個藝人露面不多，討論卻沒斷過？因為真正的頂流從來不是靠天天刷存在感活着的，真正能吊住人的，是他身上始終有未被拆完的那層包裝紙。你每天都能看見一個明星在發自拍、做直播、接梗、營業，時間久了，大家只會覺得吵，像開了個24小時循環播放的廣告機。可王一博這種不給你全開賣，不給你把底牌先玩，反倒讓外界更願意腦補，更願意替他補完故事。這就很像名利場裡最常見的一種玩法，叫稀缺感經營。人一旦什麼都往外倒，神秘感就沒了，神秘感一沒，濾鏡就薄了，濾鏡薄了，審判就來了。反過來，越是不把自己活成超市貨架，越容易讓別人覺得你有東西。內娛這幾年最會玩的一批人，其實都明白這個道理，話不說滿，圖不發滿，人設不死守，爭議不接死，留點縫，讓外界去猜，猜着猜着，熱度就活了。但網友說他難結婚，這個話題本身就帶着一點又想看熱鬧又怕自己尷尬的虛偽。真到婚戀市場，所謂條件太好，從來不是難題本身，真正難的是雙方都在算賬。普通人談戀愛，算的是安全感、陪伴、日常磨合、情緒穩定；頂流談戀愛，外頭看的是資源、曝光、事業聯動、粉絲反應、輿論風險。你以為他在找對象，其實一堆人已經開始在腦子裡給這段關係做風險評估表了，連吃個飯都像要過審。更現實一點說，王一博這種級別的人，早就不是找不到對象的問題了，而是誰敢和他真正綁定的問題。娛樂圈講得好聽叫戀愛自由，講難聽點叫關係管理。普通人談感情，最多是分手了朋友圈尷尬，明星談感情，稍微露點風聲，就能牽扯到資源分配、粉絲情緒、品牌態度、輿論走向。
哪一環都能把人折騰得夠嗆。很多所謂女方高攀男方委屈的戲碼，說到底都是圈子裡拿來衡量一段關係值不值的舊算盤。而且別忘了，頂流的婚戀困境從來不只是配不配的問題，更是能不能接受被觀看的問題。普通情侶吵架，門一關就完事；明星情侶吵架，門還沒關，偷拍視頻、熱搜詞條、截圖、粉黑大戰已經排隊上桌了。誰能受得了談個戀愛像進直播間，連呼吸頻率都要被分析成塌房信號？很多人嘴上說我不介意他結婚，真等人真談了，又會立刻切換成事業粉心碎，不希望他被拖累哥哥獨美的標準模板，嘴和心分得比內娛劇本還開。這也是為什麼頂流談婚戀永遠帶着一種高風險資產配置的味道。不是他不想，也不是沒人動心，而是圍繞他形成的那層輿論殼子太厚了。粉絲、品牌、平台、工作室、合作方、娛樂號，每一層都在盯着，誰都想從他身上拿點東西，誰都怕自己先成了那塊被割的肉。你看上去是討論結婚，實際上是在討論一個超級流量身上的所有權邊界，誰能碰，誰不能碰，碰了之後誰來背鍋。這種高位藝人最容易遭遇的，恰恰不是沒人愛，而是人人都愛，但沒人敢要。這話聽着有點酸，其實是娛樂圈最殘酷的真實。因為愛在這裡，從來不是純粹感情，而是夾着看不見的成本。你要是和一個普通人談，外界會說你眼光下沉，配不上你這咖位。你要是和圈內人談，立刻會被拆成資源互換、利益捆綁、炒作合體。你要是乾脆不談，外界又會開始替你操心人生大事，仿佛明星不結婚都是社會責任沒完成。王一博被說越優秀越難找，其實也是當代偶像敘事最愛制造的一種幻覺，叫天花板困境，把一個人堆到極致，讓他看起來樣樣都行，最後再得出一個所以只剩孤獨的結論，聽上去很高級，實際上很偷懶。因為這類說法根本不需要真實的了解這個人，也不需要知道他的私人狀態，只要抓住幾個公眾面能看的標籤：年輕、賺錢、帥、身材好、能打，立刻就能拼出一個高不可攀的模板，然後讓大眾對着模板進行情緒消費。說到底，這就是流量時代最成熟的一套人設商品化流程。先把一個藝人的外形、能力、氣質、慾望全都修成半透明，留給大眾足夠想象空間，再通過長期低頻但高質量的曝光，把我很好但我不吵這種感覺定死。這樣一來，粉絲有安全感，路人有好感，品牌有想象，營銷號有素材，所有人都能從這張臉上拆出一點情緒紅利。可這套玩法的代價就是，藝人本人越來越像一個經過精密維護的產品，越完美越難被真正理解，越成功越容易被外界編排成一種彩票。而且別小看身材練得好這件事，娛樂圈看臉是入場券，看身材是續命術。臉再好看，年紀一上來，鏡頭一拉近，狀態一鬆，立刻就能看出鬆弛與否。身材練得扎實，不只是好看，更是職業能力的一部分，意味着自律、耐力、控制力、鏡頭適配度。很多藝人紅了以後，基本功不練，身材管理先擺爛，等到需要進組、走紅毯、拍硬照的時候，才發現自己已經被體態拖了後腿。王一博能一直把自己收拾得像樣，至少說明他不是那種靠流量撐門面的懶人，這一點在內娛已經算稀缺物種。但娛樂圈從來不缺看起來很強的人，缺的是強還耐看的人。前者容易一陣風，後者才可能站得久。很多明星剛紅時都是全民想擁有，
結果幾年後就變成再看就煩。為什麼？因為過度曝光會讓優點疲勞，營銷過密會讓神秘感崩塌。今天你立完一個完美人設，明天就有人等着看你衰。王一博之所以還能被反覆拿來討論，恰恰是因為他始終沒把自己完全抖乾淨。觀眾看得到輪廓，卻摸不到底，這種半遮半掩才是頂流最值錢的狀態。娛樂圈裡這種狀態不是沒潛力，早些年有些偶像也是這樣，紅的時候萬人追捧，等到感情、婚姻、事業節點一露頭，輿論立刻開始反噬。有人因為戀愛被罵到退圈，有人因為結婚被粉絲集體脫粉回踩，還有人因為長期單身，最後被硬生生編成守身如玉的勵志樣板，仿佛不談感情就等於職業道德過硬。可一旦這個樣板破了，前面的神壇就會塌得特別響。內娛最愛幹的事，就是把人捧成神，再親手給神打上凡人的標籤，最後還要裝出一副我們早就知道會這樣的無辜樣。你看那些被拿來比較的所謂完美男人，其實沒幾個真能扛得住現實檢驗。年輕時頂着臉和流量，大家都願意給面子，等到時間一長，事業波動，作品空窗，輿論偏移，所謂高配置也會被拆成紙片。王一博現在被說難結婚，其實是因為他還站在很高的位置上，所有人都願意把他想得太完美。可現實婚姻從來不是看誰更像獎盃，而是看誰願意卸甲，誰能接受對方不永遠發光。問題就在這裡，越是被大家視作高標準範本的人，越難允許自己變普通，越難真正進入一段不需要表演的關係。還有一個很少有人願意明說的點，頂流的婚姻難其實也和粉絲經濟直接掛鈎。很多粉絲之所以對偶像有強控制慾，不是因為真的愛到不能失去，而是因為他們把偶像當成了自己的情緒投射、人生補償和身份想象。偶像一旦戀愛結婚，就意味着這份投射被打斷，很多人會有一種被背叛的錯覺。於是，明星再優秀，也要先過粉絲這一關。說白了，很多藝人的感情狀態不是自己決定的，是被市場、輿論和粉圈共同托管的。成年人談戀愛，在這行裡反倒像一種奢侈品。所以網友感慨王一博難結婚，聽着像善意，其實更像對這個體系的默認。大家默認頂流就該單着，默認他的人生要永遠供人觀賞，默認他不能和普通人一樣落到柴米油鹽裡。表面上是心疼，實際是消費。今天說他條件太好，明天說他自律到可怕，後天再說他像天選之子。四捨五入就是把他當成一件永遠不能出錯的展品。展品當然不能輕易結婚，因為結婚意味着他不再只是可遠觀的對象，而成了一個有邊界、有私欲、有情緒波動的人。這對圍觀者來說太不方便了。同類人物裡最容易被討論婚戀的，往往不是最愛鬧的那批，而是最能保持表面穩定的那批。因為穩定就代表想象空間更大，越穩越像還能再上一個台階的樣子，越容易讓人把它往人生贏家上靠。可娛樂圈哪有什麼真正的贏家，只有階段性的高光和後續的修補。你今天看它是天花板，明天也可能因為一個小失誤被輿論放大成缺點及荷包。明星婚戀之所以總被圍觀，本質上不是大家關心他們幸不幸福，而是大家想看這個精緻包裝到底什麼時候會裂。王一博現在被拿來討論結婚難，其實恰恰說明他還在一個很值錢的位置上，值錢到連私人生活都能變成公共話題。一個人如果徹底沒熱度了，誰還管他結不結婚？早就連熱搜都懶得給他浪費。真正讓人持續討論的，從來都是那些仍然具有稀缺性的人。稀缺性越強，
圍觀就越狠，濾鏡也越厚，幻想也越多。別看評論區說的輕巧，真要把這些人放進現實，他們未必敢靠近半步。畢竟嘴上說欣賞天花板，身體最誠實，永遠更喜歡容易拿捏的普通人。所以這是最後的荒誕感就在這兒，一個男人被誇到難結婚，聽起來像人生榮譽，實際上更像被輿論供上去的一尊活像。有人把他當理想型，有人把他當商業樣本，有人把他當審美標準，有人把他當談資，真正的他反倒被層層包裝裹住了。娛樂圈最狠的地方，不是把人捧高，而是捧高以後讓你連普通生活都不配擁有。今天你說他條件太好，明天別人就能接一句所以才單着，這話看似體面，實則就是把一個人的人生重新塞回供大家消費的櫥窗裡。說到底，王一博難不難結婚，輪不到網友替他着急，輪到的只是這幫人繼續拿他的優秀當素材，拿他的沉默當神秘，拿他的存在感當流量提款機。內娛就是這樣，越是活成樣板，越容易被人反覆拿來端詳，越是看起來完美，越有人等着看你怎麼掉下來。真要說一句大實話，明星不是結不了婚，很多時候是圍觀的人根本不允許他像個普通人一樣活着。你們一邊說他條件頂，一邊又用這條件把他定死在高處，最後還要裝出一副可惜了的樣子。可惜什麼呢？可惜的從來不是他，是這片名利場裡，連婚姻都能被拿來當人設續命的那點破事，吃香難看得很，偏偏還有人把它叫天作之合。